是 OK 了，李栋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为了镜头讲啊，量力真的，在身材还有就是肌肤保养上，会做什么准备？我这样讲好像有点不太恰当，因为镜中之前我就是得了那个 COVID-19， 然后因为得的时候就刚刚好那10天，我根本就。没办法喝酒，所以也不能说感谢得到，反正就是说刚好那时候得到，然后后来就不能喝酒，就顺便就瘦了一点，然后接下来再稍微控制一下，就身材就比较那个瘦，刚好就for金钟。可是现在比较困扰的是那个咳嗽还是持续不断。除了咳嗽之外，有没有其他过敏症？那时候。COVID-19 结束之后第一天录影的时候，脑雾非常严重。你们到时候如果看有一集就是播好久不见的艺人，然后因为我就看脚本的时候，我说为什么没有写名字，他们说就是要给你 surprise 啊，你放心，到时候面具一拿下来，你就会说谁，立刻叫出名字来。然后有5位艺人，然后我就说 OK， 确定是我会知道的哈。他们说一定会，就会那面具拿下来，我只。叫得出一个，其他4个，我真的就是我知道他是谁，但是我真的脑中一片空白。然后其中最后一位，他跟我对看，他也吓到，因为他觉得他是为我而来，他还说我不拿酬劳，我就是想要看 S， 然后他一定很期待我跟他热烈互动。然后我跟他对看了大概有差不多20秒吧，然后对，然后大家都吓呆了，前面还觉得好笑，后来到最后一个时候，他们都这样 ，S 姐动物。动物，然后就一直跟我比他的姓氏那个动作，然后我就说，然后最后才讲出来，还说这个波也是可以吃的，然后最后才讲出来，然后我就觉得说哦，怎么会脑雾成这样？那个艺人是你们大家都知道，你们看到那集应该会吓坏，就想说这个人他还有主持的能力吗？而且那第一集也是蛮。第一集还好，第一集是比较是那个许维恩的老公，我就说，那你讲一下你求婚的过程。然后他讲到一半，我就不知道为什么就突然跟别人聊起别的话题。然后聊完别的话题之后，我就说，想说奇怪，他刚才求婚的过程是什么？我就说，不好意思，你刚才求婚过程讲的是什么内容？还是说你其实没讲？说，姐，因为我刚刚讲到一半，你就去跟别人聊天了。我说啊，还好当时有派崔克在我旁边。反正这几次的录影，我都一直在大发癫，乱吼、乱叫别人的名字啊什么的。这个状况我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好。感觉好像很精彩。还有一集是很多艺人来上我们节目唱歌，然后有一个是 AKB48 Team TP， 然后就这次轮到他们要唱的时候，我就说。好，让我们热烈的掌声欢迎 AKB47。然后派翠哥就说：“姐，我来，这种事就我来就好。”就是一直乱讲话。只是太快回去录影了，是不是还要再休息一下？我就跟制作人说，我咳嗽咳得很严重。我说，而且我现在觉得我的脑筋还没有接起来。他们就说不行，因为就是会节目会开天窗啊。我说那到时候我咳嗽或是很脑雾，你们自己负责哦。他说不会啊，他们都一直很相信我，就是再怎么脑雾也不可能脑雾到什么程度。可是我觉得录完之后大家应该吓到，也是很有节目效果、对，不过还是有蛮多资深艺人上我们节目，即使没确诊也很像是有确诊过。我就想说哇，这样都可以哦，那我这样应该还算 OK。 觉得你那个节目做得很红啊，尤其是又爆出一个双面话题不断，对啊，应该很多人问你说那个双面人到底是谁，现在还记不起来。
哎、欸，我还真的忘了耶。不过我觉得明明就是以前康熙来的时候，不是就有小本本吗？也没有人会去那个说、欸、到底是谁，到底是谁？哦，有啦，就是亲朋好友会说你们那集那个本本里面写的是谁啊？我说哪一集？他们说就是那个谁谁谁那个、啊。我说我真的想不起来。因为我就发现其实我们录节目，因为如果一天要录五集的话，你根本你录完第一集录第二集的时候，你再回想上一集是来宾是谁，真的想不起来。所以之前小本本里面的人我真的完全记不住，然后那个事情就算了，就让它过吧。没想到会引起这么大的风波。最近还有刘宇的那个杨浩是姐在 S 姐的节目。我要跟大家提醒一下，还有很多其他的节目也都在玩那个猜猜谁是谁的那个什么的。我今天才在那个新闻上面看到一个艺人，谁啊？哦，说西小瓜啦，说他帮一个那个大牌的歌手编舞，然后不是说嫌他的舞很怂吗？然后大家不是也在猜说谁谁谁，所以还有很多节目都在做这样的内容，不是只有我们小姐不吸地，所以那个大家不要那个害，一直害我，好像我们节目是有多么的那个可怕，造成演艺圈的那个仇恨之类的。看到当然一定要那个假聊一下啊。没有啦，他非常客气，我就一进去他就说哎、欸、谢，然后我就跟他说，他说真的不好意思什么什么，然后我们就有聊天，然后我就说你干嘛不给我你的 WeChat， 他说我真的没在用，我说我有 LINE， 我说那好、啊、那赶快那个互换一下什么什么之类的，主要是黄子佼是真的没什么聊。有啦，他得奖我还是有跟他那个意思是这样握一下手，就是这样握一下，然后露露我有就是站起来就是假抱一下，不过心里是真的很替他们开心，因为我觉得他们真的表现得很好。当场犹豫要不要跟焦哥抱一下？没有犹豫，没有犹豫要抱他，因为我觉得抱他就真的太怪了，也就是这关系跟身份就没必要就嗨成这样吧，就是抱女生，我觉得是应该的，跟她有握这样握一下手就不错，不是说又就不错，是说我觉得这样就已经是礼貌性的恭喜了，太多就 over。S 姐是不是有去阿宝的那个贴文下面留言，就是觉得她主持的还不错？我觉得她主持的很好，就是我都忍不住想说哇塞，因为如果我一个人站在那个大型舞台上面，然后要控全场，还要讲出那个人模人样的话，还要能够感动人心又幽默，我觉得是一件很困难的事情，我觉得他做得很好，所以我就忍不住想说去那个跟他讲他真的很厉害。那你私下有传讯息或是跟他有互动？私下没有联络，好像有联络方式，可是就是平常是完全不会联络，所以只是因为刚好看他那篇文章，我就是去留言。因为我从来没有一个人主持过这种三大型的典礼，所以我觉得如果是比这个的话他比我厉害，因为我如果一个人主持大型典礼我应该不太敢接。那你觉得谁比较美？我。因为阿宝长得是很端庄，然后就是很他长得很有就是端庄，然后很大气，感觉就是一个好妈妈好太太，那我是有的时候很 sexy， 有时候很 cute， 就是比较多元化的长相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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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。可是我在现场，我觉得陈哥还有那个唐老师主持的也非常好啊。只是我觉得戏剧可能也因为受瞩目的程度会比较高吧。嗯。大家想一下，瘦身，然后又不会有。哦，就是比如说面对金钟奖，我需要那个急速瘦身的话，你就一定要配合好的产品。TK Lab 胶原蛋白饮，因为你如果急速瘦身，你会发现很多女明星瘦归瘦，可是这边也凹了，然后这边也凹了，就也显老，就即使瘦，可是看起来却很沧桑，就是千万不能这样。所以我就是一定要喝大量的水，还有配合胶原蛋白饮，然后跟戒酒，然后就是大概只吃一餐，然后是那一餐是很什么什么营养都有补到，然后一定要逼自己流汗。
想要推荐给哪个女星，觉得她很需要这样的产品？你说脸很凹陷的女明星吗？你以为我会中计啊？我还没有脑雾到这种程度 ，OK？ 我要推荐给所有的女性 ，OK？ 因为就算你没有脸凹陷，但是你也想要脸发亮啊，就是它就是抗老发亮，所以每个女性其实男生也很可以喝。那我们是不是内餐大概几点？反正我六点以前一定要把那最后一餐吃完。我就是早餐现在就习惯会喝那个燕麦奶、燕麦粥啦，然后中餐不吃，然后大概四五点的时候会吃一个鸡肉配饭，或者是有蔬菜啊什么之类的。然后如果没有为了金钟奖或什么大型工作的话，可能会配个两杯红酒。但是如果是有大型工作的话，就是忍住。那为了金钟送也拜那个 COVID-19 之赐。大概加起来有瘦到3到4公斤吧，可是我并不是说希望大家得 COVID-19， 你们应该理解我的意思吧？那我们是差不多了。姐跟那个大 S 都接下代言了，你们两个代言费有较劲一下吗？因为他也问我说：“你接那么多工作，你是真的赚很多是不是？”我说：“也不能到很多，但是至少就是有进账啊。”然后他就说：“哦。”我说那你要不要也出来工作一下，就是赚赚钱啊，因为我说因为小孩你到时候请那个家教费什么你会吓死，然后他刚好又有那个 TK Lab 的那个杨洛素有找他代言，然后就跟我说，哎，许久没出来，一出来还是就是很厉害。我说哪一方面？他说各方面。我说是到底这是哪一方面？他说你想到的每一方面都是很厉害，就是顶级。我想说他应该是别我那个吧，哎，那总经理呀，我问他一下的，反正我姐是很满意啦。嗯，那一直结婚羡慕大 S 跟姐夫感情现在很好，一直黏在一起，就自己会想跟老公每天都黏在一起吗？不会耶，因为他们俩毕竟现在还是才那个刚见面到一年了吗？好像还不到，我也不知道。反正他们俩就是现在感觉就是超级新婚期，然后真的每一个 moment 都在演韩剧。就是连我们家人在他们面前已经出现过多少遍了，他们俩还要在那啊！我姐一直说叫我不要蹭他们热度，她一直说你蹭你姐夫热度蹭够了没啊？姐说那个基地想要拍第二季，那有计划是什么时候？制作人是跟我讲说应该是后半年，可是现在是几月啊？现在已经十月了，在十月了，那应该就是明年初吧。讲真的，我真的忘记了。哎，讲真的，今天几月几号我都不知道。今天10月25。我十月二十五，应该不是什么节日吧？光复节。哦。好，那我们差不多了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你们今天来了什么事吗？